大爷，原来你们住里边吗？原来你们是住里边的？原来俺一头在了，哦，有的在。哦，这一头搬出来。哦，里边挺好住的嘛，我看下雨都进不去嘛。嗯，这里边不好栽吗？你不给栽呀？啊？政府不给栽呀？政府不让是吧？啊，要喊挨冻搬迁了，哎呦，不搬不出来不得呀。哦，就是说这些房子外面这些都是后面盖的。都往这头来，里头哦，有50家人呢，嗯，50家。是50家人。嗯，你们是哪一个地方啊？昆明。昆明。啊，从昆明过来。来看冬嘎。今天上午下雨，下雨。里边都没事，里边都干了。里头是干。嗯。里头不着雨的。嗯。哦，你们在昆明嘎？啊，对。他们政府要搞旅游吗？我看里边在施工，要搞旅游吗？我听不懂来。我说要搞旅游。搞旅游啊？是了。要修了搞旅游，今年没有修嘛，还没修得起。哦。他也还没收费呢，还没修得起。他啥时候弄的？他还要是老公修哦。哦，以前住了50家人呢。哎呦，50家人。哦，你们在昆明在嘎？我们自己那些陈生都去昆明读书嘞。哦，一般，对。都不愿意去昆明读书。这年轻的就去省城了嘛。在昆明读书。现在房子一村子都起来广南去。广南去的我们老的我不爱在。那些空气不好。有些拿着在的我们家。